本事啊！多久啊？18年啊！你骗人吧？我说中奖你都哦，没事。我普通話，我的普通話真不標準嗎？講粵語 ，no problem 啊。好的，那也感謝你光臨我的演唱會，今天也很漂亮，我看帶了個這個頭紗來，是不是？啊，可愛。那為什麼不穿一套來呢？下次來穿。你請不請？那个当然就是娶你，我就暂时先不娶了，一首好听的歌送给你吧，好不好？这首《爱江山嫁给人》，谢谢。这么刺激吗？